僕、大好き。就在刚刚，小耀给了小司2张冰淇淋的免费券。于是到了晚上，两人来到便利店买了冰淇淋后，一起来到公园品尝了起来。司ちゃん、口にアイスついてるよ。旦那様唇がちょっと冷たくなってるかなって。ちょっとこっち向きなさい、旦那様。连续接吻过后，小司这才意识到自己做过头了。此时的他害羞的快要爆炸，而男主也被吓得呆愣在原地。虽然已经结婚，但他好想再跟小司原地结婚一次。想到这里，男主喊小司转过身来，可现在的小司实在太害羞，根本就不敢看老公的脸。然而男主却表示没有关系，因为他就是想看看老婆害羞的模样。于是他没经过同意，强行将小司转了过来。ほら、だから変な顔だって。そんなことないよ。司ちゃんはいつも、とっても可愛いよ。旦那様。大好きって言われたことは、とっても嬉しい。僕も、司ちゃんのこと大好きだよ。到了晚上，男主梦到了遥远的过去，那是一个令人怀念又悲伤的梦。梦里男主来到了古代的日本，在这里男主当上了皇子，而且还遇到了穿着古代服饰的小司。但小司听到男主喊自己小司，却一脸疑惑，不过他并没有在意。随后扯开话题说了一堆难懂的话后，男主就突然醒了。起来的他莫名其妙的流下了眼泪，而发现小司不在自己身边。男主赶忙冲出房间，看到小司就在前台帮忙，他这才放下心来。殊不知今早小司也做了一个令人怀念的梦，那个梦是遥远的过去，是已经结束的漫长旅途的记忆。大丈夫？旦那様。怖い夢見た。可愛いかよ。ナサ君？これは竹取物語の続き。月へと帰るかぐや姫を取り戻し、めでたく結婚できた。夫婦の物語である。